你干嘛？我跟你讲哦，会送这种东西的男人哦，都不是什么好东西啦。哎呦，人家刚刚不是讲说弄错了吗？可是这个，哎呦，没关系哦，我跟你讲啦，让他真正被塞这边阿萨布鲁的内衣，会在你们面前送吗？啊？妈，你千万不要相信他，不要接受他，千万不可以答应他的追求。为什么？给我一个理由啊！就家和万事兴啊！对啊。但我较提我呢，什么状况你想清楚？家和万事兴啊！对啊，我如果说跟耀武搬出去，就家和万事兴了啦。那怎么可以啊？干妈，如果你搬走了，那我怎么办？那干爹跟我们就变成单亲家庭了。亮亮，你这理由很烂呢。好啊，好啊。我跟谁在一起比较好？你们想一下就知道了嘛。啊？好啦，我也想要清楚啦。要不过，我如果到最后选择是 David， 我也希望你们可以祝福我。可是你根本就不爱那个 David 啊！那讲到这里回啊，想要得到的已经不是爱了，是一种可以相互依靠的感觉。要不然像你简单的尴尬，我从来就没有过。好啦，说啦。这很逊呢，你这很笨呢。你用魔法变什么性感内衣？你不会变那种更恐怖、更恶心的东西出来啊？可是那个性感内衣已经是我想到最夸张、最恶心的东西了。哎呦，现在怎么办呢？二姐，从干妈刚刚那样讲，她搞不好真的会跟那个 David 先生走了。怎么办？如果真的是这样，那也没有办法啊。谁叫你干爹那个朱光年啊，竞争力那么差，杀伤力那么弱？唉，我跟你讲，这部分是你负责的，所以你好好想办法。我要去负责那个宣有地宫的部分了。二姐，阿皮，帮他想办法啊！我到底要怎么办啊？阿吉，怎么办啊？到底要想什么办法？你现在跟我去买一只新的手机，我干嘛要买手机啊？拿去赔给你哥啊！哎，他为了救你，连他自己手机都弄坏了，不是吗？所以呢，你要买一只新的手机，要去给他，跟他道歉。你哥救你一命，哎，你不但连一句谢谢都没说，你还骂他，你还问他眼里有没有法律这2个字。哪里有错吗？他是讨债流氓还差点把人家打到残废。任何有良知跟人性的，好意思跟我讲良知，跟我讲人性啊！我看啦，最没良知、最没人性就是你啦。耀威今天晚上要加班了，好不好？他没有那么快回来。嗯？你是有毛病啊！现在才几点就睡觉？哇，新手机耶！虽然我还是坚决认为打人是不对的，但毕竟你对我还是有救命之恩，手机就赔给你，还有就是谢谢。居然还会跟我说谢谢，投个坏去。谁说你跟我讲谢谢，我就一定要接受？
啊？谁稀罕啊？呀，很少新手机是不能上网的啦。怎么样？不要啊？那我自己留着用喽。我只有说谁稀罕，我没有说我不要，好不好？你要玩，去外面客厅玩啊！我要睡觉了，你不要吵到我。哦。最后问你个问题哦，你知道我有一个喜欢的女生嘛，对不对？我有听范基英说过啊，嗯，是个女警，不是失恋了找不到她吗？啊，对，她叫 Jennifer。我是在想说有没有什么方法比较容易可以找到人。Google 一下，打个女警 Jennifer， 等资料出来之后一笔一笔找就好了。这我知道啊，我只想问你是记者，能不能有什么新的方法容易一点？没想到还不一样，老套嘛。好，你睡。Google 就可以哦。Google Jennifer。最后你干嘛？搞东西啊，那乱摸，盖什么棉被啊？弄得跟我妈一样娘炮。你知道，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这手机是怎么了？怎么昨天突然间全变英文，中文都不见了？这是水货还是怎样？还是你去偷的？什么偷的啊？我看看啊。哎呀，怎样？这样不就好了？什么好？重弄一次？你这样弄我怎么看得懂啊？你再弄一次，怎么弄？回主画面嘛。嗯。你压下去，你看。现在是怎样啊？大堂哥跟二堂哥在聊天。哎呀喂！哎，主要喂，主要喂，你干嘛？你一大清早你看到鬼哦？对，没错，我看到鬼了，而且还2只。真假的？你不要吓我哎！不相信的话，你去我房间看看。你们房间？怎么可能？你们房间阳气这么重？而且现在大白天的，怎么可能会看到鬼嘛？神奇吧？他们2个居然坐在一起，研究手机，跟真的兄弟一模一样。新手机，哪来的？二堂哥买给大堂哥的，所以真的见鬼了。